大家好，今天大师开讲相学小专栏，我们来看好命女帮夫运的相怎么看。我们来看图片啊，这一对年轻貌美的姐妹花，我们要看黄裙子的这一位是妹妹。好命女帮夫运怎么看？第一，你要具备什么条件？骨细皮滑，皮肤白嫩，我们看照片就是具备这个条件，而且她笑容要可掬，看起来甜甜的女生齁，爱生颜各爱生水，安尼享好啦。啊，如果圆跟美哦，圆比较重要哦，爱开颜呐。古相术又写说，未雨先笑是不合格的相，但是在多元化社会，还没讲话就开始笑，它可能是一种礼貌的表征，所以笑容可掬，这个要看起来甜甜的，它具备这个相。第二呢，它眼睛黑白分明，就是它内心是安定的啊，生活作息是正常的，而且它透露出来的眼神要和晦，要安定哦，袂当看起来安尼模糊，看起来敢那作。欢乐，然后眼气暗暗的，眼睛四周围看起来暗暗的，那个都是不是情伤就是财伤哦，那是不好的相。我们这位朋友他都没有这个相。第三个，他要具备腕圆掌厚指纤细，就是你的手腕要圆，最好是肉有把那个骨头包起来，然后手掌要厚，指头呢要看起来要纤细，腕圆掌厚指纤细，这样就是好命款啦。娶新妇交女朋友要娶那个会好命款会应付的。那如果有帮夫运，要再加上除了以上讲的之外啊，他额头要亮，额头有官禄宫，有父母宫，有他自己的本身，他气性才能，他先天的条件都是从额头来看。第四呢，身轻如水，神清气爽，看起来要很舒服，不一定是美哦，就是看起来要顺眼。他脸上的微章建筑没有奇奇怪怪的，他整体呈现出来的精神气色，让人家有一种和悦，再配合眼神哦，有一种和悦的亲和力，安尼就是有生缘啦哈。那第五，相书里面有讲啊，一柜破九件有两个地方，第一就是你的眼神，第二就是你的笑。有一些人耐受度比较好，抗压性比较好，他的人生观也假扣动作假爆，娶新妇就是爱把这种的应付的啊，帮忙打理一些家庭内外的事务，辅佐夫君呐 啊这个笑容很重要啊。然后他眼神透露出一种和慧。那我们照片这对姐妹花呢，我们今天讲解的是这位妹妹，青春阳光美丽，26岁，硕士毕业，还没有男朋友，没男朋友啦，很重要。那谢谢大家。